好，这里是原来是这样子频道。其实今天来测试的是麦克风，新到的 DJI 的这个其实是我之前买的，我又买了一组这个 DJI 的 Mic 2哈，试试看这个麦克风的效果怎么样哈，应该收音是属于不错的哦，因为它可以直接接在手机上哈。那先介绍一下，顺便介绍这个小东西哈。其实这个我去日本的时候就拿它来拍哈，它其实是蛮好拍的，不过它的那个头有点脆弱哈，其实还蛮怕的。你看它这个是可以翻转的，好，它是这样翻转哈，收起来的哦。那个这是一个拍摄神器哈，其实还蛮方便的，不过感觉蛮危险的哈，是在拿出来的时候都心惊胆跳的哈。好，不过它很方便哈，就是你在尤其是那时候在日本的时候，其实下雪，下雪到底有时候觉得它到底会不会防水，很危险哈。不过其实这一系列系统其实整合的不错了哈。以拍摄旅游的角度来讲是非常好用的东西，那画质也不错，白天晚上其实都可以用。重点是轻巧，有时候我们出国的时候懒得带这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哈，就是有小的东西其实是蛮好用的哈。好，今天收音不知道清不清楚呢？这个是用一样是这个啊，我又买了一组了哈。原本它这个附件附了一组，然后我又买了一组，所以呢，它用另外一颗哈接在我的领夹上，然后直接传声音到这里头来。那我发现它可以两边切用，我可以这个联动哈，然后跟手机这个联动两边切用，而且快速切换，其实还蛮方便的哈。只是一个是绿色，一个是蓝色哈，这两个颜色要记一下。其他我觉得是蛮方便的哈。好，这样收音清楚吗？哈，以后呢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收音哈。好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